不要紧啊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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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这阵啊呢啊，因为这明年啊，这总统大选啊，伊就是立法委员的选举啊。好，开始大家在抢票，去下面的票，去这手头族的票啦。这边就是手头族啊，手头族领的，就是超级在选举投票的人叫手头族啦。好，啊，一个选举才不叫手头族。对啊。啊，还是被处哎，首购族，男奶子公，年过30岁的女生，然后还没有嫁人，然后他们就很喜欢听八卦，这个什么手，哎，什么手女不满足，啊，我知道你是什么族，你睡眠不足，哇，我被你抬回来你，你是也太梗了，你花哥啦，我跟你讲啦。我的意思是讲我不得了啊！这一回啊，手头做人靠你怎弄弄？哪多？130万，哦，那够多啦！所以讲真侪人要算计的人，我来讲，只要拿手的手头做这两个平方，绝对就算掉啊嘛！赢嘛！我拢做少年家啊，对不对？嗯。就开始啊，讲哦，我为着要个少年家啊，会当较歪啦，开始算网络啦，吼。啊，表示讲少年人的也是拢同在一起的对啦，一个是马英九。你嘛，拜托阿婆，这么开始的什么什么什么，别忘记啦吼，跟你算什么非死不可啦！你敢知呀 ？Do you know？这么多年呢，我们民进党已经算在算这么多年呢。那苏贞昌，你当然算普朗，普朗是非死不可是，你伫倒位啊？你可唔知你倒位啊呢？啊，你民进党，我们民进党的代志，你即摆才开始就变成国民党啊？对着哦，少年啊，一点仔都无用心啦，所以讲这一切拢是国民党的阴谋。啊，这两只听众朋友可以啦，红一声你好，我是手头族，我偏要投给马英九。别，你别手头族，你投马英九，你手头族投完了，你就变作手头紧啊啦。我今天要算马英九，来，我今天你有。我也是小桃子，我要投黄月水。哦，我知呀，你要算黄月水，原因就是因为要叫金城武做副总统哟。我跟你讲啦，你捆绑捆卡卖下面的啦，这种感觉好像是讲哦，土豆在边已经5年啊，我要甲捡到车本蛋哦，伊拢走未起来，你听无？我想知啊，你是黄月水，你越选越衰，跟你讲。啊，我今天你有。哎，阿红啊，我嘛是手头族，啊那我无人甲搞把剑哈。你阿正，系啊，你手头足，对，你唔知二手、三手、七手、八手，你唔知几手去啊呢？几岁啊？你今日手头足哦？对啊，你算几摆去啊？你老意思讲，收得不满足啊你？收得不满足啊？人是无法度够满足啦，对台啥物嘅，起来讲讲，去转去啦。哦，听讲以后要买肉片啊，吼，直接去大卖场买就 OK 啊呢，哦，那呢？我真系抢起，啊，本来一年啦，而家先嘛是。各位亲爱听众，每天看台啥物叫肉片啊？肉片就是白云白云拍黑啊，危险关系哦。对啊，亲爹爹啊，就是。好啦，那应该无啦，就无怕啦。各位亲爱听众，实在要拍，无人吹怕。讲哦，真大卖场哦，卖卖场哦，讲哦，伫这体育用品的边啊哦，讲来卖些肉片啊。嗯，拜托诶，啊你看一下啥物买啦？你讲啥物买啦？是，这次我没办法同意你。快！干嘛你干嘛？阿伯，安尼嘛做方便的呀。方便啥？因为可是我朋友要去大卖场，我得甲伊讲，哎，拍谁拍谁？哎，你好，帮我去买一颗躲避球，好，帮我买一个网球拍，顺便买一个小仓奈奈。哎，顺便帮我买，帮我买一个木桶。是啊。哎，要买木桶时代代表年纪无同款嘛。我阁无甲你讲，我要买饭岛。哎呦，我的意思讲哦，袂使伫咧这光头白咧囥咧迄个所在嘛。古早时代，咱无买肉片啊，是算对吗？要注意啊！啊，你有门路啊！啊，无，逐间总里去都有诶呢。你搁看呢，看有收无呢？啊，你其他拢看一小小诶房间，房间边有一小诶门，啊，看头家。阿辉，顺就收里去啊！我爱怪你，怪人诶，这个时阵哦，把酒拢上下45度哦，啊，唔通哦前后左右飘哦，因为哦会足尴尬诶。你讲这啦，卖去困咧就对啊啦。你敢有经验的款咧？我无啦，我无啦，我听了够。你即摆拢用当落的就对啦。无啦。所以讲各位亲爱听众朋友，我意思来讲话，唔通囥在迄个所在，伊只兄的，对不对？啊，你大卖场在行来行去，吼，阿公阿妈囡仔人咧行来行去，万一哪一天咧，老爸牵囡仔牵过行过迄个所在，结果伊好心的问讲爸爸。哦，我知影，伊就看到。爸爸，爸爸，是不是哥哥我还要啊？我要的是什么？哥哥，
说叫你还要用功读书啦。爸爸爸爸，我旁边还有这个校长，请帮我剪橡皮擦，这什么意思啊？我就是那个校长在卖的，卖个门啊啦！还叫票啊？你安尼才碍腰嘞，是袂才尴尬的？对啦，对不对？啊，啥个代志不搞这样尴尬，这样碍腰呢？我怀疑那是阿笨那边的菜。吼，你这挑工嘞，还要拍这一肉片啊嘞，让咱台湾人尴尬，让台湾拍做人，所以这些东西，白讲阿笨那边啦，还看不是阿笨啦，这些东西阿笨那边。啊，今次不讲阿辉，今次是阿红之声感恩落啦。啊，我跟你讲，已经破袂掉你都一样。依然啊，依然哦。哦，那拄啊好，哎呀，啊，只那只拄啊好，我一块盐哦，拄啊用了去啊啦，哦，我来去买一只盐的，啊，你电台甲我顾好，唔通使我别走吼，啊，那无盐啦，啊，真害啊。你要走去宜兰买盐？你是猪哦？盐地一般的有诶，就是你家的便利店都有咧卖啊，去卖遐个只几点半咧光仔啊，别讲遐多啦。嗯，你讲过嘛对呢？我无要买盐啦，不过应该要去宜兰买一下鸭肠，有点想吃鸭肠跟。牛舌饼，那叫二十元一两，那是猪舌，牛舌饼。